变成一线。那它变成一线的时候，会发生什么情形？来，聪明的人举手，我待会有礼物送你们。好，来，激光，天地人成一线会怎样？啊，我听无。进化。什么样的意思？你的进化是哪方面？你是说人会变得更厉害？无形能量，无形能量，哎，有一点到了。对，好，你先坐下。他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会启动人的一些无形能量，好，但是这个是你要有办法自己愿意去启动啊，好。可是我们要面对的灾难是什么？记不记得我前年写过一篇文章《临界战争》啊？你们都不把这4个字放在心里面，麻烦你们从今天开始要刻在你的心里面。为什么？临界战争。我说过，我当初会讲这句话，是因为天地人挤在一起的时候，那完蛋了。你们都看不到无形的，他打你一个巴掌，你也不能还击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会发现你的胸口很闷，为什么？那把你拱起来，你嘛不知呀？哎，我怎么突然心脏好像喘不过气来啊？怎么办啊？哦，是不是很多人是不是傻里傻气的心肌梗塞就不见了？那如果你看过那个什么所谓的那种什么第3度空间或者什么，就是异形啊，你看不到它啊。透明人的电影看过没有？你看不到它啊，他一只手伸过去给你揪一下，你也不知道啊，你就突然觉得心好痛。哦，可是我没有心脏病的历史啊，为什么我会碰到这种现象？为什么？我说空间在转移，它不一定是你的冤亲债主啊，只是刚好他们变多了，他们在这个空间里头移动。所以有时候你会说，哎呦，我好像刚刚有人搞到爬进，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。好，清风老师不是在怪力乱神，就是说，因为这个空间，我为什么要解释给你们听，你们就知道了，你就不用去害怕这种东西。因为我每天要接到很多人打电话问我啦，清风老师，我刚才也听到有人在搞到恭维你，那这样子是不是我最近身体不好，或者怎样，还是我给卡点？好，那当然，如果真是在3年前，我可能会说，你可能要注意。我是不是去过哪个地方，被跟了或者怎样？可是今年我就没有一定会这样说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空间大家都在移动。啊，你也红拖起我不知呢。那我怎么办啊？我不愿意莫名其妙就被抓走了。好，那你要怎么办？增加自己的能量。这句话很重要。我当初有教你们兜罗棉手，还记得吗？为什么？因为要让你们每天不断的增加自己的能量，当这个空间在移动的时候，你们不会被它影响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本来有一个人他是练了兜罗棉，练了1年嘛，他要分享，结果今天没来，没到场，好，可能他有事。那下次有机会我会请他分享。好，就是说我会赶快，因为我真的很忙，我本来想说把它拍得美美的，就是我教一整套功夫教你们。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好，待会我还是会教你们。为什么？你们今天有缘来到这里，你们如果能够学到，回去赶快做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，你要净化自己的身体，你不要晦气太重，晦气太重，你会吸引负面能量靠近。第一点，有笔记赶快抄。如果你晦气太重，你常常就会吸引负面能量跟你等同频率的东西靠近你。那么你就会常常不准不准。那你不要怪仙波老师没告诉你。好，如果说你今天全身发着白光，发着金光，我告诉你，这些能量是不会靠近你的。这是你们保命的第一条。好，因为这个真正面临到的是什么？空间的挤压，空间的挤压让你莫名其妙生病了，莫名其妙细胞长癌了，为什么？因为细菌感染，因为太多东西都出来了，你根本不知道。还有像现在有没有一些助长力量？有，我就像在拍苍蝇一样，拍蚊子一样，我打不死，打不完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一直讲？好，我一直讲祖先，为什么？因为
周先是会当顾恁子孙的人啊。如果你祖先顾好了，他就会顾你。就像刚刚为什么我要叫婉仪来分析？婉仪说：“我儿子跌倒了，我吓死，我根本来不及过去扶他。可是居然有个无形力量把他一拨，那小孩子就这样翻了一圈，没事，也没受伤。你不觉得太神奇了吗？对不对？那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就是有这种力量，而且这种力量的展现越来越频繁，甚至于越来越不可思议。你们就要懂得去利用这种力量。”这就是祖先能够随时看护你的力量。你不要一直还在像以前傻不拉几的哈。我们上一代不拜祖先，那是他家的事。可是问题是，他面临的是以前的世代啊，他不是像我们现在非常严重，我们要面临末世。什么叫末世？因为人类会被淘汰掉。有些人类他不适合新的人种。那可能西方的一些论据我有看哈，他说啊，因为你怎么讲好的人类要被留下，不好的人类要被淘汰掉。问题是什么叫好的人类啊？什么叫不好的人类啊？对不对？你怎么分？打个马工，我雄厚啊，选到我北赛，来经验，你认为什么叫好的人类？能够抵抗现在的疾病，第一优先身体才可以存活下来。没错。经验说，能够抵抗现在的疾病，这是第一优先条件。对，没错。强身健体很重要，记住哦，赶快写下来。强身健体很重要，为什么？你的肉身要能够抵挡疾病，基本上热到要死，是不是有人热死？冻不掉嘛，那是自然淘汰法。我们深表同情，但是我们无能为力。懂我讲的意思吗？所以你们大家真的把今天的我会分享，但是我也希望你们去分享给你们周边亲友。我们能够救一个是一个，我们要分散我们的力量，也是集中我们的精神力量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有志一同，我们都希望我们的亲朋好友是非常安全的度过这么一个难关。好，这是我们大家要去面临的。可是如果你刚刚那个小姐说啊，那台湾它是有可能会沉下去啊，哈，因为海水在高涨啊。但是这个不是我们现在看得到的啦。那我几百回要去看袂到，你们烦恼。好，那我们要面临的是什么？天灾异变，热到要死，今年会当热过无？也唔知咧，为什么伊会愈来愈热？听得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第一个要件强身健体，第二个增加你的灵魂能量。灵魂能量靠什么？持咒。我是不是也有教你们念好多咒？所以你们今天要重新去重视仙姑老师给你们的东西。新朋友你可以去看清楚，好，这些在部落格里的文章都有提到。如果你们还是没有找到，可以来问我，留言问我，我就会帮你找。好，那再过来是什么？再过来是什么？把祖先拜好，因为随时你难保你今天精神很好，明天精神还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会累嘛，我们会当你能量低的时候，谁来帮你？祖先。你叫仙姑老师来不及。我告诉你们的，我很痛心的事情哦。上个礼拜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来，上个礼拜我收到一个留言啊，那几天我自己那个淋巴也肿肿的，因为重度啊，所以我这里就肿了一个结，就淋巴结。好，那淋巴结呢，我就想说，哎呦，拉掉啊，受不了，好，头有点胀。结果呢，同样那天有好多人来跟我说他们不舒服。那后来我是不是看到，哎呦，天气变好热，我是不是赶快在 FB 赶快告诉你们说，哎，天气又在加温哦，你们要小心哦，要多喝热水。可是那天我就收到一个留言，他说他有个妹妹，小妹妹呀，3岁多而已，她淋巴肿起来，肿一块，那比较大。结果呢，妈妈就赶快把她带到医院去。结果呢，医生说是淋巴癌，开刀化疗。我看到这种消息，我都会很生气，也很难过了。你觉得嘞？这就是我们要面临的灾难啊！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医生说他开了就开了，我说肿起来多检查一下嘛。肿起来又不是像人家那个什么昏迷急救要赶快哦，不然那只能看医生啊，怎么决定对不对？可是这种还不至于他马上昏迷吧？
或者说不省人事不能解决，那你其实是可以多检查一下的，不用这么急。好，所以每次我看到这种相关的消息传达给我的时候，其实我都很难过，因为大家都是已经面临那种生死交关才来问说，才会想到我呢。新华老师，今晚别安诺，我讲别安诺。以前那个拐也不是我可以咻飞过去，哎，你不可以跟哦，我还没有到这个移行大法。等我有一天练就，可能我可以救你们，但是我现在没有办法，所以你们一定要自救。自救的意思就是培养智慧，怎么样培养智慧？心要定，所以修心、修性、持咒很重要。这个就是修我们灵魂能量。你有智慧，你有能量，你就不会被这些冤亲债主也好嘛，负面能量来逼你，甚至于你去成就了一个本来不该走的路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好，那你说老师，那到底会不会发生灾难？台湾没有，这个就是秘密。为什么？因为台湾将来未来是一个宗教灵性发展的一个重点指标，它是一个灯塔，所以你们能够生在台湾非常好，大家强身健体，把自己修好，不要老是急着交男朋友跟老公吵架。起码不是这个时阵，起码是大家共存亡的一个艰苦时段，你们应该要好好努力的去把自己顾好。把自己顾好，你就可以把旁边的人顾好。好，你可以把新波老师所讲的这些话，赶快去分享给所有的人。包括我发的文章，只要是关于这些东西的，你们都可以不断的去分享、去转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希望更多的人了解到，不要因为恐惧、慌乱而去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。你有没有发现，一件事情灾难来的时候，大家都很慌，一般人的反应就是这样。好，结果就乱跑乱窜，结果原来他不是被洪水淹死，他是被人家踩死的。有没有发现这种事情？我们也是深表哀痛哦，我们不想发生这种事情。所以人虽然刚刚讲无常，其实这种无常，它的一个对应方法就是什么？智慧。我也不知道明天会不会下雨，我不知道。好，但是我们有足够的一个智慧，足够的灵性，其实我们可以面对每一个发生的无常，甚至于我们可以知道怎么样去扭转它，甚至于躲过它。好，我希望你们可以去了解。有没有人对这个2012有一些疑问的？可以举手。我最后2分钟。没有，都不会紧张，也不会害怕。好，你说。其他地方，你有亲友在别的地方，是不是？欧洲的话，它是有一些选择性的啦。如果你们认为说天体运行它会不会有？其实这就是一种能量转换。你看北极跟南极是不是已经交换？冰融掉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天气就一直在改变，为什么？所以这是一种自然的淘汰法则。你们不要把它看得很不可思议，它是一种自然淘汰法则。那但是我们这一次不会地球全部毁灭。就像上次那个不是有什么缅甸大水还是什么，不是死掉好几十万吗？有印象吗？那不是几十万人就不见了？那个四川汶川大地震不是？对，好几万又不见了。所以有没有在淘汰？有呢，每天都在进行。你没发现吗？每天一直在进行啊，只是我们没有，只是我们生在台湾真的是要谢谢啦，阿弥陀佛。那最怕的是什么？你被自己毁掉。记住我这句话，是你被自己毁掉。因为住在台湾真的是很安全，而且很好。为什么？你们要发展出你们的一些灵性跟你们的爱心。只要你们用爱跟灵性去发挥，那我告诉你，台湾是一个形成非常大的一个什么？被神佛保护的力量。你在台湾是安全的。记住我这句话。好，因为真的会被淘汰掉的只有那些不乖的人，心地不好的人，没有爱心的人，了解吗？好，这个我已经告诉你秘密啦。那你们平常呢，真的要多强身健体。要不然有时候都点贵，又要怕点，我也没办法。不要说被打到了再来问说，新芳老师我被打到了怎么办？好，那你平常就要多练功啊。好，不要让他靠近你。甚至于多持咒啊。
哦，你看像那个博凯啊，那天我就跟他妈妈讲，他妈妈就说啊，他常常会，小孩子会看到有可能灵性比较高的人，那教他，我说你教他比较简单的，因为他也不认识字，你就教他欧玛尼贝贝哄，他就学起来了。所以你们也可以教你们的小朋友，欧玛尼贝贝哄比较好学，或者欧玛哄也可以，这个东西真的要随时念，没事就念。家里有小朋友你就教他们，那你自己也要学。这个是什么？宇宙能量的一种转换，它是非常原始的。之前小伟老师在见面会里头有讲过了，你们可以去翻前面的语音。好，那我今天就讲到这边，我们待会会有问事。